受点，我们看一下，逆风起笔，然后稍顿啊，向下，中锋行笔，到末端的时候把笔这样子越回锋收笔就可以了。逆风起笔向上，然后再稍顿向下，然后再回锋，回的好，表很明显，轻轻的，这上面成圆的，圆润，不要太高，要短小饱满。再看一遍，起笔不要太重，然后向下，然后回锋收笔，关，先写手点，手点居中，注意收笔越回锋，这边上面稍微重点，下面稍微轻点，有重到轻的变化。注意这个点也是相对要由重到轻，比这个要细一点，横，对，要细，越成弧形。到勾出提按，然后向下，慢慢由重到轻，由粗到细的变化，相对说要写的宽一点，不要写太窄，要覆盖到下方。竖画写到垂直，不要太高。横到转折处向上稍微提，向左下方微斜。横画，这个横折相对于上面的话稍微宽一点，宽窄要有变化。注意横笔等距，上面覆盖着下方，把左右留出空间，字形相对是扁方。完，先写手点在中间，往下由粗到细，向上提，微微向左下方斜行笔，注意横不要太粗，宝盖头相对要宽一点。两个横画不要太长，间距相等，不要大，撇不要太长，要收短一点，要突出竖弯钩向右伸展，末端的话把笔压下去，逐点提起来变尖，这样子完成这个笔画。那我们看这边的话是斜的，要有斜度，不要写得太平，有轻到重的变化，再有重到轻，这宽窄要留出一点空间来。横点，横点的话逆风起笔，稍顿，然后向右中锋行笔，到末端好把笔慢慢提起变尖，好收笔，但是这个尖注意不要太尖，圆的要平直，粗细变化不大，起笔的话越重收笔越轻。逆风轻入笔，
稍钝，然后向右中锋行笔到末端，把笔慢慢提起来。相对说下面的话要平直，不要写的弯有弧形啊，要直的。嗨，先写这个横点，相对要平直，第二个横要略长一点，这样子有长短变化。这个是由点变成横画，我们叫它横点。注意这个笔画写的相对短小，不要太大，撇向左下方伸出去，然后回锋收笔，点这个向右下方伸展，边行边按，把笔慢慢提起出锋，完成。撇与捺笔的话向左右伸展要长一点，这两个的话要有长短的变化。主第一个笔画由点变成横点，相对要平直，竖画在横画中间，相对要矮一点，不要写太高。由于隶书的字形特点，竖画一般情况下写的要短小，横画要突出。至于这些间距基本相等，这个略短一点，这两个长短基本一致，要突出这个主笔。短的笔画我们看一下，相对要平直，长的下面约成弧形。